来，我是想麻烦你讲一下，我们现在树木被这样乱七八糟的修剪，有钱的人是老大，有钱的人跟这个园艺公司订合约，他说要头顶切掉就切掉，他要留上三根毛就三根毛，那你看这要怎么处理？这种树木的维护管理啊，有很多问题啊。那么最严重的问题就是修剪的问题啊。那要解决这些问题的啊，事实上应该有几个方向可以着手啊。那么第一个应该要让政府啊，是不是定有关这些树木保护的这些相关的法律哈，看看是不是树木保护条例啊。那么另外，因为这个长期以来这些树木的管理哈，各单位哈，不管中央地方各单位，事实上是各自为政的哈，所以应该要有一个整合哈。那么看看是不是由内政部啊哈，营建署啊，因为大部分这些公园啊、绿地这个上面是营建署在管的哈，是不是由营建署出面哈来整合啊这些政府单位啊？那么另外一个就是因为这种树的修剪事实上是非常糟糕的哈，那么是非常专业的，一点要领都没有哈。那么这一部分我想应该要有一个就是像这那个像是修剪的这专业技师的这些执照，有执照的才可以修剪，这样才可以。那么修剪这些树啊，事实上它的问题啊，那么在我们都会里面是看得到的哈。那么最严重的大概是修剪问题。那么这些修剪事实上是很严重问题哈，因为树木像人一样，它事实上是有生命的哈。那么它本身都还是算是一个整体的循环系统啊。那么如果你修剪一部分，你把它的树冠枝叶修剪一部分，相对的它的主干根部啊，那些对应的部位其实就会受到伤害啊。所以不适当的修剪衍生的后果是什么？这一棵树它本身会衰弱啊。那么除了衰弱之外啊，它因为你这个修剪的伤口就像跟人一样啊，那么人只要一旦你有伤口，这些细菌就很容易从那边跑进去。那么树木你跟它剪了一个刀口在那边，这些真菌啊，这些病毒很容易从那个口跑进去，那么这样会造成这树木本身的腐朽啊。那么如果一旦腐朽的话，这种脆弱的枝条啊，台风来的时候常常是经不起考验的。所以我们为了修剪这些树，大部分都是为了说是台风来之后可能会折枝，会造成安全的问题。但是我告诉你，其实怎么样，其实是越修剪不得要领的修剪，常常是越剪越糟。那么台风来的时候，这个时候倒的东倒西歪，大部分就是这些修剪的后果。所以我们应该是要非常小心哈，那么修剪这部分要特别特别小心，要专业人才行。但是现在立法还没有通过，他要怎么修就怎么修，有什么立即可以处理的方法吗？这些事实上是这样的，应该可以向他们的主管单位的哈反映了哈，反映说这样的修剪是不应当的了哈。但是现在每一个地方、全省各县市都有这个问题哈。那么碰到的问题是什么？因为很多县市它定了这种树木修剪的条例，这个是地方自己定的单行法。那么这些单行法因为没有经过真正的学者专家啊好好去检验，所以常常定的都是非常离谱。那么这套离谱东西拿来就是当作一个修剪方案，或是当作验收的标准的话，问题就来了啊。如果说这个每一个地方县市政府的这种修剪的条例哈，如果是定的是个错误的话，那么不修改的话，那永远是没有办法的。那我们有什么办法？有什么单位来弄这个？所以我认为像这样的话哈，应该是向他的主管单位反映。那么如果说我们去了解他的这些他定的这些标准是不是合情理哈，那么是合乎标准，或是说太离谱，那么如果说是可以，那我们就是那大概是修剪人的问题啊。那么如果说不行的话，那我们就应该是要求他赶快改善。我们有没有可能先弄出了一个范本，然后请他们参考？其实树木要怎么去修剪哈，其实像我的话，我很清楚，
但是问题是我讲的话不算数。它有一个原则嘛？有这个原则很简单哈、啊。那么我可以讲一个最简单的原则是什么？就是第一个，你考虑这个树木有没有生长的空间。如果有生长的空间，你就尽量顺应自然让它长。好、啊，那么如果说没有空间，当然你可能就要稍微去修剪一下。那么要怎么去管理这些树？第一个，你要尽量顺应自然。顺应自然的话，就会很简单。那么碰到哪些情形你要该修剪？就有几个情形。第一个情形就是妨碍到人为的活动。那么像车子在行走，那么你如果说这个会挡住车，当然不行啊。或是人在走，你这个会碰到我头，当然这我们也没有办法容纳哦。那么妨碍到我们这些人为的活动的时候，这些可以修剪，但是修剪它有一定的高度，就是像车子你多高，也许最高4.5米，那么你最了不起是修到5米，你不要再超过哦。那么这是一个要，另外一个情形要怎么去修剪，就是如果这一棵株树它有枯病株，枯病这些枝它随时可能会掉下来，台风来的时候也可能会折枝，会造成这个安全问题。那么这一部分枯病枝在平常就应该要修剪掉。那么如果这一棵树本身我们可以看到它已经衰弱了、哦、如果说是无药可救，这棵树是应该要移走、哦、移到别的地方去、哦、那么如果说是这棵树还有药救的话，那么就要赶快找专业的这些树医师，赶快想办法把它处理好。那么要固定化，就应该要赶快固定啊。这是我们修剪的几个。那么另外，我刚刚讲到两个之外，还有第三个情形。第三个情形就是有时候我们过去因为常常乱剪，这个树的树形变得乱七八糟啊，而且它可能是这种贵农米。那么像这样的话，我们要矫正也可以。这种是一个矫正性，或是也可以为叫做整形性的这种修剪是可以，但是是绝对有要理、哦、你不能为了这些啊方便起见的哈，伤害到树木本身。那么如果你能够多修剪要理的话，事实上会很简单。那么刚刚我讲到的这修剪要理哈、哦，第一个就是你要顺应树木，哦，就影响或是就有可能造成危害，这些去修剪。好、哦，那么这个树木你要怎么去修剪啊、哦？另外一个就是有一个很简单的办法啊、哦。那么一个简单办法就是说，如果我行到这棵树在这边，我要修剪它，怎么样呢？我可以拿一根竹竿，5米。那么这5米我拿到的这个范围里边，这个也会影响车型，那么就把这一部分修掉啊、哦。那么换句话说，就是修剪底下，不修剪上面。哦，上面是另外一个空间，是要给这些植物、这些鸟类啊，要让它们生活的。那么下边好，我们人回来活动，然后给它人给我们人活动。但是上边这个空间留给树这些这些动物啦、鸟类啦、这些昆虫这些它们然后栖息场所。啊、哦，那么这个是这样的话，你才能做好。那么刚刚讲到第一个就是说，修剪下边的枝条，啊、哦。除非这些枝条修剪还不够，那你就可以修再大一点的。另外一个大的枝条尽量不剪，是修剪小的枝条。好，那么另外再一个情形就是碰到商家住户的情形，这些事实上是大部分是可以不用修剪，没有关系，因为树木本身有向阳性，它自己会去调整，你只要给它足够时间，它会调整好。那么假如这些住户他没有办法接受这种观念的话，那么也没有关系，我们可以怎么样修剪？就是离你的这些门窗哈、啊，这些可能会影响的话，我离你1米的地方，我从这上面把它这样修掉啊，不要碰到它啊。那这个是退而求其次的做法啊。那么这样的话，事实上也可以可以就是说不要让这些商家自己去碰。那么我们的这种修剪的人，他一点要领都没有，每一次只要剪要剪树，都是一塌糊涂都乱剪啊。那么事实上我讲的树木的修剪对我来讲事实上是非常非常简单，就是我讲的几个要点啊、哦、这样就啊、哦、那么你尊重自然，这些问题就很简单了。有没有办法我们成立一个怎么样的一个协会来颁予一些证书，让人家来先，因为政府现在还没有办嘛，我们自己先来办。
这个是这样的哈，您现在讲的问题事实上是值得深入讨论的问题的啊。那么这是一个理想，但事实上做起来会有很多问题啊。那么你说我们自己民间机关，你有那个公权力吗？不是，我们就是志工嘛，我们是没有办法嘛哈。但是这种树木教导要怎么样去修剪、去养护这个问题，事实上现在是有很多机构事实上是在做。啊，那么事实上十几年我就是在做这些事情啊。那么现在因为我是这个民间的民间的人士，我讲这些呢没有人要理我，但是我很清楚这些事要怎么做。但是最近这几年，事实上在中兴大学的园艺系有一个叫刘东启教授，他从日本学树艺回来，那么花姐在台湾这个实在太离谱，所以他现在常常会举办这些研讨会，就是该怎么修剪啊，这些事实上他常常在讲这些啊。那么事实上他虽然这样做，但是我告诉你，这些公家机关到现在大概几乎都没有改变，因为他们自己一套的啊，听了之后他还是不改变，所以这个是很糟糕的啊。那怎么办呢？这个样子，他们不改变怎么办？这个、问题当然，所以他现在就是尽量就是让大家知道这个问题啊，让这个 NGO 啊哈、啊，让对这些关心的人了解这些问题。那么是期待是借由公民整个这种思维啊，这公民意识的改变啊，来影响公部门。当然这是一个方法，但是有点是远水救不了近火。对，那么另外你刚刚提到这些立法的问题，这个是很好的，但是你要推动没有这么容易，因为包括中兴大学它是一个学校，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学校，也有专家要去推动，又发现问题重重。那么另外一个我还要再提一下，有法不足以自省，像我们今天讲这么多是法，老师很多法，我告诉你，如果没有一个概念的话，这些法没有用，做的还是会乱七八糟。好，那么如果是我的话，我老想我并不是说很在意那些法，因为我认为说你没有真的概念的话，你没有真正的所谓生态空法的概念的话，光叫你做生态空法做出来都不是，这是我看了很多了。那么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日本的经验，日本他们有树医师啊，这相关的这个都有，但是日本的这些树木的这些养护事实上比我们是进步多了，但是真的都这样吗？其实他们问的还很多，因为有这些树医师，他执照拿到了，那么他真的都了解吗？未必。好，那么即使了解的，常常是为什么？因为在日本的树医师里边，他的现在待遇算很高，很好，不错。但是有的人可能就，这像医师一样嘛，那有的名医的人找他们很多啊，有的没有啊，对不对？换人就问题了、那么这样以后衍生的问题就是有时候就是会有一些胡乱的问题，那么这种问题实际上在日本都一样产生的、所以不只是我要不要试一试，我打个问号。那么中兴大学那个刘教授事实上他本身是日本试一试，但是在台湾要不要推进他也是打一个问号、这个就是我们碰到的时候的两难。我觉得有没有可能就是我们尽量的让修剪，怎么样的一个树的修剪是一个正常的，是一个合理的，这样的知识让它普及化，或弄成一个卡通片，或者弄怎么样，让在 YouTube 上面可以很容易的大家可以点阅到。这个情形就做成一个科普的一个东西。这个是我其实我讲过几次，因为在十几年前九二一地震前后的时候，我就是注意到这些问题，所以在中兴大学就举办过两次全省的行道树研讨会，那么就是针对这些问题。但是问题是这两次会后我发觉什么，一点效果都没有。我是觉得有没有效果，你必须让这个东西要普及出来，你讲的东西像今天如果大家讲完了，剩下来的就是那几个 conclusion。 我接下去我就要讲、好不好。那么为什么？因为我们在那些上讲习课这些课的时候，都是书面上的，都是资料上的这些，并没有让这些学员真正体会，都到目前为止看都还是这样。所以我认为应该每一个地方县市政府要找几个地方出来做示范，那么在做示范的时候大家可以不同意见，我认为要这样，我认为这样，最后讨论出一个结论，为什么要这样，再怎么做。
那么应该要有几个地方做试验，那么让这些修剪的树啊，包括管理者还有实际执行者，他们都知道真正问题所在。如果他知道真正问题所在的话，就有可能改善。那么树木本身的这种管理维护应该是很简单，但是那些修剪的人每一次去修剪都是这样大幅修剪，他弄得自己是人仰马翻，对树木没有什么好处，他这些剪下的东西他还要在当时废弃要去弄掉，所以对他自己没有什么好处。所以如果说让他能够晓得的话，该怎么剪，我就树木的健康保住，环境景观整个的保住了，那么这样的话该这才是正途啊。好，我可不可以建议就是我们现在的修剪就是邻里公园嘛，对，我们可不可以邀请这些里长来告诉他，给他上这样的一课，邀请他就是说，哎，我们有这样一个课程，就是说我们去政府单位去申请这样的经费，说我们要做这样的动作，然后我们就去全台湾的各县市的邻里长去宣导，去请他们来，从这邻里的公园的修剪。然后来开始，这个是可以的。你现在你这个地方碰到啊，对不对？你直接找他哈、啊，那么找他，不是一个两个找是找不到。他是什么？他是拿政府的钱。对。那么我想应该照道理一般来讲，还有一个单位要来验收。所以像这种情形，你可以来找里长，找修剪树木的人，找这些管理单位、验收单位。那么下我们认为有问题，那如果说你个人没有办法去说服他，哦。那么我来讲，我可以很清楚，但是问题是我是一个民间的身份，我想他也不爽。所以我的意思是说，要建立一个什么什么什么团体，就是我们爱树的团体或者什么园艺团体，来用这样的一个动作。这个团体哈、啊，这个等于是一个爱树联盟啊。其实在一个多月前，在立法院那个记者会里边呢、啊、哈，实际上就是这个架构出现了，就是护树啊，爱树护树一个联盟。那么实际上就有很多，我们今天就很多人，那一次会都已经参加了。那么早上的田立伟啦哈，还有这个张晓峰立伟啦，啊这些好几个哈、啊，林佳龙立伟，这是他们也都出面了啊。那么他可能我们那后续是怎么样呢？多一加点力量哈，就请他们。看看想想办法啦。你讲这个 idea， 事实上我当然很认同了。我是觉得我们你说上次开了记者会，我们要去看他后续是不是有往这个方向做或怎么样，否则的话我们开了就开了，这个会在这边开。那么事实上在地方也有，南部他们也有开，我们在台中也是为了也是这个开，是也得开了，但是到目前为止还是看不到效果。对，所以说我们还是要再接再厉的。对对对，是、好，事实上这个动作我们都有做了。我这些行道树是我地关怀环境的第一个出来的，我多少年了？行道树十六年应该有吧。十六年现在还这个样子。那么十六年其实那时候关怀这个树要修剪的大概很少，几乎都没有啊。是。那么现在关怀是不少，但是十六年来，举办了几次大型联欢也没有用啊，都没有用啊。我刚刚还是那个话，我觉得要把它科普化，就是说用绘本啊，用什么弄到小孩子去用到什么，那让大家对一棵树该修剪成什么有一个想象。对啊。那当他们去那样做的时候，这个人就会出来说，哎，这怎么这个样子？要有这样的一个科普的东西。有了，其实现在关怀的人不少了、如果你去网络上啊，去找什么爱树，打个爱树啊，什么协会什么哈、啊，其实不是，我的意思是说，真正跟知识有关的啊，这样。知识有关的，就是说有那个，其实或者说你方便把它传给我，我把它放在我。因为我有一本啊，就是行道树管理啊，四十年前呢、我就写的很清楚，从台风灾害看行道树管理，就是针对这些问题、啊。有没有依法可以寄给我？我那书都被人家拿走了。不是有没有电子书啦？这个、你电子书要
廖金慧，你知道？哎，我知道，我知道。啊，我那本书现在就在他那边。啊、哦，这样子，不是、可以就近他不是，我跟你讲，有这本书，我没有办法传，必须要有e-file， 要有档案。那一本书啊，我现在我也没有那个档。要不要进来里面？进来里面。你可以这样的哈。是。那本书书本，要不然这请那廖金慧应该很简单嘛，对不对？我写的那一篇从台中风灾看行道树管理，你就是把它用那个。碰一碰，那么就马上那个档啊，那你网上你拿弄出去，也没有版权，什么都没有。对对对对对，因为我现在没有书啊，我手头我那个书都被人家拿走。哎呀呀呀呀，好吧好吧，知道了。你跟他讲说，行道树管理里面我写的那一篇文章，是是是，那篇能不能把它，就是把它，你先把它扣起来讲，从网上，那你把它弄出去。好，我欢迎。好，因为我那部分已经把大部分的问题都讲到了。好的，好的，那我知道了，我去找廖记者。你跟他讲一下吧。是是，好的，好，那谢谢您接受我的访问。欢迎来，非常高兴，谢谢。